这套法拉盛的2房1厅，租金1700，全包，价格还可以的。这是一个房间，这是另外一个房间，这是卫生间，这是厨房。这套在2楼，地点是149街和445 Avenue 附近。走路到缅街地铁站大概20分钟这样子。